关注大众卫生话题，倡导健康生活方式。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吉林卫生，我是主持人贺奇。今天呢，要和大家说一个特别的词语啊，舒缓疗护。它贯穿疾病的始终，涵盖生理、心理、情感、社会等多个方面，通过预测、防止及对痛苦的处理来优化患者的生命质量，减少家属的负担。下面就让我们一起走进舒缓疗护病区，走进这样一群可爱的人。这是一个特殊的病区，它比一般病房更安静，更温馨。这是一个特殊的港湾，有人在这里安然地走完了人生。这里有一群特殊的人，他们守护着病人，伴随他们直到生命的尽头。这群人就是今天的主人公，舒缓疗护医师。舒缓疗护也叫安宁疗护，它是为疾病中末期或者老年人在临终前，通过控制痛苦和不适症状，提供身体、心理、精神等方面的照料和人文关怀等服务，以提高生命质量，帮助患者舒适、安详、有尊严的离去。我们关注的呢，主要是生病的人啊，关注他的心理、身体以及呢精神层面的一个感受。那么呢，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让他呢有尊严、安详、没有遗憾地走完生命的最后一程。那么也给患者和家属呢提供了很多精神层面的支持，让他们呢缓解了他们的经济和心理压力。那么对于社会来讲呢，我们也是减少了这个资源的一个过度浪费，缓解了一个社会的伦理矛盾和压力。自2014年起，长春市作为全国五个试点城市之一，是唯一有医保政策支持的，采取总额以外单病种付费方式。长春市职工医保患者只需花400元，长春市城乡居民医保患者只需花700元，就可以享受舒缓服务，时间限制在30天。2021年开始呢，这个付费方式呢有所改变。那么现在呢，医保呢的政策呢是这样的，120天，它可以享受120天的待遇。这样呢，他就可以提前进入舒缓疗护来享受这个待遇。这样的患者呢，前90天是按每天410块钱的付费方式，那么超过90天以后，后边那30天是按总额的50%付费，那么就是每天呢205元钱啊医保的支付。这样的那个情况下呢，就说如果患者在这个治疗期间他症状缓解得非常好，他可以呢出院回家去静养，然后呢等状态不好的时候或者需要干预的时候呢，他还可以再来医院住院。那么在住院的过程中呢，他的那个总费用是不变的，他只花一个400块钱、700块钱和100块钱的一个起付线啊，他这是可以连续享受、累计享受这个待遇的。据何主任介绍，舒缓医疗的主要工作分为三个方面，分别是缓和医疗、舒适照顾、心理支持和人文关怀。那么这个计划呢，我们要把它列得非常详细，然后作为一种表单的形式放到病历里啊，放到病历里。
这样的话呢，我们下一步就要照着这个来。那么如果要是赶上患者呢，比如说这个患者有个特殊需求，那么之前我们就有一个舌癌的患者，他想要过个生日，因为他条件非常的差，他只有一个8岁的老母亲啊来照顾他，那么呢我们就会给他准备鲜花，准备蛋糕，然后给他过生日，我们医护人员会陪伴他，然后推着患者呢可以到有阳光的地方来晒晒阳光，然后呢给他们唱唱歌啊，听听音乐呀，让他们享受这些，缓解病情，缓解心理压力，让他们感受人间快乐的这些服务项目。因为是医院嘛，我们主要的呢就是医疗和护理，护理呢除了基础护理，我们还有一个心理护理。那么呢我们要让患者在我们这儿能够把他的痛苦减轻到最低，让患者家属的压力减轻到最少，那么让患者和家属能够在这儿快快乐乐的一起在我们的陪伴下走完他最后生命的最后一程。随着老龄社会的到来，很多高龄老人都想有一个完美的归宿，市医保针对这部分人群推出脑血栓、脑出血终末期单病种结算的待遇，有效缓解了患者的痛苦及家属的压力。随着社会的进步，那么人们呢对自己的生啊死啊，然后生活质量啊，都有和心理层面上都有一个更高的要求。尤其呢我们进入老龄化社会以后啊，我们的家属子女都希望老人呢在临终的时候有一个有尊严的一个谢幕，让生命呢没有遗憾的完成最后这一个路程。所以呢就是市医保呢也根据患者以及社会的这个需求，提出了呢这么一个舒缓疗护、安宁疗护这么一个概念。那么呢而且把这个概念呢纳入到医保的一个统筹支付的一个范围，在我们长春这个层面，在我们吉林省这个层面呢，三级甲等医院呢，那么像我们有这样规模的医院的这样的那个病房呢，可能只有我们一家目前来讲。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和精神文明的进步，人们有了更高的身体和精神层面的追求，疼痛已经成为人类第五大生命体征，无痛是患者的基本权利。肿瘤末期80%的病人会有不同程度的疼痛，当肿瘤无法治愈时，治疗疼痛变为第一要务，此时便应该考虑进入舒缓程序，让患者舒适、无痛、安详、有尊严地走完人生最后一段路程，从优生到优势，让生命完美无憾地谢幕。我们目前呢已经形成了自己的特色，那么有这样需求的病人呢，我们也有这个咨询电话啊，我们也发过科普，那么患者呢家属呢可以带着他的这个患者的医保卡、身份证啊，他在2级以上这个诊断肿瘤或者脑血栓的这样一个 CT 的核磁或者病理的一个报告，那么拿到这儿来以后呢，我们这儿有专门的评估室，到我们舒缓病区，然后到评估室我们会有一个专门的护士来接待他。那么评估以后呢，这个患者在50分以下，那么我们就可以建议他进入这个舒缓疗护。主要呢是指这些就是肿瘤终末期的患者，没有治疗价值的这样的患者，然后呢家属呢也认同这件事儿，那么我们到这儿来呢就享受身心社灵的一个服务模式。自2014年以来，长春市共有26家舒缓疗护定点收治医疗机构，吉林省肝胆病医院自2016年7月以来，共收治舒缓病人302例，几乎涵盖所有系统的恶性肿瘤。舒缓疗护，给予人生最后的关爱。